趁媳妇吃饭时，我假装拉肚子，用音效向媳妇不断放屁，看看她有啥反应。注意点啊！小姨子在这儿呢，就烦死了。不好意思了，不好意思的事少干。你中午吃啥？不，没事儿，你俩吃你俩的，没事儿。吃啥了？我中午吃的包子，萝卜馅儿的。你奶又给你炒黄豆了吧？没有。还好俺俩心不脏。不是媳妇，我真没憋住。你别瞅俺俩吃，你上那边去吧。那我走。你走吧，你懂吗？真服了。不是那个，让人吃点东西，要拉出来了吧？不是我真没憋住，媳妇儿，我也不知道咋的了，肚子咕噜咕噜的。小红转，干啥呀？门关上。上厕所啊？哎，我不用上厕所，我不想上厕所。你进去，你放完它再出来。那我去啊。啊。哦，那我去了。这回那完事儿了，媳妇儿。完事儿了。完事儿了，坐这吧。又整上鸭货了。呢。哎呀，真香啊，瞅着。没坏吧？我吃不出来。没坏。好吃啊。你要干啥呀？不是，媳妇儿，我真没憋住，媳妇儿。你要烦死了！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不是，那我放屁，那屁奶人。上你家来吃点饭，你这家伙咔咔咔的。欢迎小姨子呀！媳妇儿，你还是嫌他吃媳妇儿家饭了？屁乃人生之气，岂有不放之理啊你说！把一年的屁就攒着了，等俺俩吃饭前你在这叮咣的撵，没有。跟那个过年放炮似的。过年咱家都不用买炮了，你就叮当的，你就连环炮，你都比人家那个1000响的响。这回我憋了点儿，媳妇儿啊。憋住了。憋住了。我不能影响你食欲。快走！你快走吧！你要拉吧？你是不是要拉？不是媳妇儿，我想放屁，我没招，我真憋不住了。人在这吃饭呢，你非得坐人家那块放，你在这恶心咋呢？你干啥呀，媳妇儿？你干啥，媳妇儿？你干啥？哎，你别给我锁外面！哎。